器人，哇塞，银装素裹了，看看这树，好大的雪，现在还在下着。哇，看看多少雪！你来拿啦？啊？看看多厚，这雪下的，是不是？瞅瞅，看一场网树，真漂亮。别招外，雪可凉。你给雪地里才成个小黑人了你。手啊，冷啊，赶紧走出来。呀，你见过这大的雪吗？啊？这树上是真好看。走了，快点儿，快点儿，快点儿。看看，还咳嗽了不是？挖机，俺都咳嗽连续多少天了？啊！你啊！刚去看吧，结果不太好。昨天去吧医院，今天又要去医院。哎呀，俺娘俩真是，小宝这咳嗽都已经持续差不多半个多月了。我说去医院给他化验血，然后那个听听肺。万一这咳嗽一直不注意，吃药也一直吃不好。万一再有肺炎，肺上再有啥问题，可拉倒了。现在去医院看看，走吧，看看今天还下着雪了，昨天下了一晚上，银装素裹的真好看。走吧，今天还是恁爷的司机啊，今天雪大。啊，爷爷走吧。爷爷今个还是专程为你服务啊。走吧，这个时候来看病，反正就是有点难。走走走。杨大夫刚才看过了，现在去验个血，然后去拍个片儿，看看啥情况。等会儿再去找主任。哎呦，扎紧呀，喂！捏住捏好，等会儿都不流了啊。走走，上外头坐着。你出来啦？我听见你哭了噻。又不打针，哭啥了？俺都进去，又出来了，是不是？俺也不打针。不要啊！取结果。两张。好，快走走，俩结果都出来了。哎呀！刚去看吧，结果不太好，肺炎，让住院了，住院证明都开好了。哎呀，你说说你这，还得你因为现在因为特殊原因嘛，然后现在又严了开封，必须做核酸检测。走吧，咱仨都得做个核酸检测，然后住院证啥都开好了，直接去住院部那边直接住院了，都让。走走。走吧走，看看啊，真棒！你好，做核酸是给这个吧？好，核酸做过了，现在准备去住院。哎呀，天天是跟医院打交道的，你们要别学了跟恁爸上了。你不是说现在小时候你好带着他来儿童医院？好感冒。哎呀。我一个没住成院，你几个住成院了？赶紧看看吧，看好，看好，走。